法治是最好的营商环境。省第十三次党代会报告提出，要加快建设法治辽宁。全省政法机关聚焦主责主业，积极回应人民群众对政法工作的诉求期待，发挥法治固根本、稳预期、立长远的重要作用，为辽宁振兴发展提供坚强有力的司法保障。省党代会报告提出，推进立体化、信息化社会治安防控体系建设，严密防范、依法惩治各类违法犯罪活动。锦州市依托智能化、数字化，持续推进社会治安防控体系建设。东北首家网络110报警平台上线运行，填补了互联网与公安网进行全口径数据交互的技术空白，并在全市建设664个治安防控点位，规划完成智慧安防小区399个，大幅度降低了可防性案件发生。走夜路回家的时候呢，会有很多的担忧，有什么不安全因素等等，但自从安了这个报警装置之后呢，我踏实了很多。我们将继续用大数据思维引领警务，充分运用 5G、 互联网加等信息技术，构建智能新型高效的指挥处置体系，拓展提升街面警务站的功能，实现社会治安防控效能的最大化。加强对司法活动的全链条监督，严厉查处干预司法、插手案件处理等违纪违法问题。省党代会报告对充分发挥检察机关法律监督职能作用提出明确要求，省检察院积极构建派驻加巡回的工作机制，强化对监管场所的法律监督，派出专门的巡回检查组对全省七所监狱开展跨市交叉巡回检查，聚焦监狱内岗位调整、立功奖励、病情鉴定等关键环节，共发现问题85个。下一步，我们将实现全省监狱交叉巡回检查的全覆盖，既要对监狱的刑罚执行和监管活动进行监督，还要对承担监狱检查职能的检察院和刑事执行检查部门履职尽责情况进行检查，促进监狱规范执法。用法治手段规范市场秩序是持续优化营商环境的重要抓手。省党代会报告提出，要加大失信联合惩戒力度，重拳打击违法失信行为。省法院推进联合惩戒体系建设，充分发挥大数据优势，对有能力履行法院裁判而拒不履行的被执行人开展失信数据核查。自去年以来，全省共对失信被执行人采取限制消费措施254356人，司法拘留1066人，限制出境247人。通过信用信息平台将法院失信被执行人信息与相关部门共享，在融资信贷、企业注册、工程招标、优惠政策等方面予以限制，构建一处失信处处受限的信用惩戒格局。省党代会报告提出，要扎实推进严格执法，深化行政执法体制改革，解决多头多层重复执法问题。日前，我省行政复议体制改革取得新进展，今年开始，除实行国家垂直领导的行政机关、税务和国家安全机关外，省市县人民政府只保留一个行政复议机关，各级司法行政部门作为本级人民政府的行政复议机构办理行政复议案件，实行集中受理、集中审理、集中决定、集中送达，更便于群众通过行政复议途径维护自身合法权益。改革之前，人民群众申请行政复议可以到本级人民政府，还可以到上级的主管单位。这次改革之后呢，老百姓只要到本级人民政府申请行政复议就可以了，设立了一个行政复议的专门窗口，一个窗口办理，一站式服务，将更加精准解决人民群众来回跑腿和行政复议机关推诿扯皮等问题，集中管辖，也便于更加充分地发挥行政复议的监督功能，从而倒逼行政机关更好依法行政。本台报道。